嗨，大家好，我现在在南部的展示馆，然后我现在其实在一个太阳光能的，就是500瓦太阳能的展示的区域吧。然后这里是观影平台，可是我觉得它很像是玻璃迷宫，你大家看一下，就它里面有太多太多很漂亮的玻璃，然后故意把它做成有点装置艺术的感觉，非常适合完美拍照啊，超漂亮，而且拍出来的照片都超美，而且这边也可以看到蓝天这样子，这应该是新的打卡点。可是这边免费，而且很少人来，大家怎么都不来呢？所以啊，就是如果跟大家讲这个讯息，大家记得有空来这边，然后来跟这个玻璃迷宫拍照哦，因为它就在后壁湖附近。千万不要错过，不要以为台电展示馆就很无聊，其实它里面也做得非常非常的漂亮哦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要订阅 City Story， 然后我会出更多更多漂亮的影片跟大家分享哦。好，拜拜，我们下次见。